们来看一看近日发生在美国的一座大桥，跟之前在中国东莞虎门大桥发生的这个共振的现象有点类似，就是在2020年11月下旬，美国纽约州的韦拉扎诺海峡大桥呢，因当地的恶劣天气强风吹袭呢，这座大桥的桥面的上下剧烈波动，当地政府呢暂时关闭了这座大桥的通行。这座桥呢是双层结构的悬索桥，最长的跨距为1290米。近几天呢遭遇了狂风和暴雨的袭击，整座大桥的桥面的上下起伏发生这种波浪起伏的这种现象，同时发出巨大的这个响声，桥面呢像波浪一样的起伏，跟之前在中国东莞虎门大桥发生的这个桥面的共振的现象呢有点类似。你看现在看到这个桥面呢像波浪一样起伏，非常的明显，非常的激烈。